当中比较幸运，多加多。今天的歌手叫四小花，也无人出面替你来解围。你哪里实力太稳，你钱不该嘛不该，你就是李小明的兄妹。好可怜的代志，你不是真的啦，哥哥拢在那遥遥现在，那我该摆在你这方面收回去了。你是一个乱丢的草鱼哪人呢？双手都把白鸡出来，我是乌木之人，青青菜菜，你嘛无法度多出来抢良心。你叫我李逵，你李逵你喜欢做什么？丢人啊！叫你就是李小明的兄妹，照顾我，你哪能无看我的吗？到时候，今仔日。
你做到我的手边，我干嘛让你后悔一世人？我明知这是你的道歉。后悔是假，我行业福气失灵，我连太阳山等你。